让你天天吃独食，鸡蛋今天我也让你吃不着。老公，吃饭啦！哎呦，来了来了！哎，老公，今天你吃青菜还吃酸辣粉？我吃酸辣粉，我吃青菜干啥呀？那行，吃吧。你吃青菜啊？我吃青菜，你吃吧。我也不是兔子，我不是青菜。嗯，好吃吗？这酸辣粉一吃就纯红薯粉，味太正了。我要吃个青菜。这啥玩意儿？你那一碗粉就够吃了。哎，给我俩尝鸡蛋，尝鸡蛋。给你来，给你，都给你啊！把青菜给我放里，我吃青菜。就咱家这酸辣粉配煮鸡蛋一绝。嗯，这酸辣粉太好吃了，特别好吃，是不是？多囤点吧，好吃。看你吃货都馋了，家人们，咱们家这个酸辣粉啊，非油炸的红薯粉，这个酸辣粉粉特别的爽滑劲道，看得出来吗？就这个汤呢，喝一口酸酸辣辣的都非常过瘾，真是好吃啊！懒得做饭了，开水一泡就吃，方便省事儿。我把链接放在左下角了，想吃的朋友抓紧时间去拍吧。你小心花生，给我倒点。哎呦我的妈，这吃的烦净事儿。来，给你小鱼花生。吃个小鱼，嗯，来我看电视去了。哎，吃肉喽！